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乘无量寿经解》第37面倒数第4行。又本经大小二本，情以小本，有一心不乱之文。今此大本，不云一心不乱，而专主一向专念，两者相交，则本经所宗更为明确，更显众生根基，弥显此尊恩德无极。我们看到此地啊，净宗的三经一论，古大德了也常常把它称作往生经啊，讲往生极乐世界的啊，这专讲的无量寿经跟阿弥陀经是同一部，所以古德有称无量寿经为大本，阿弥陀经为小本。小本有两种翻译，大本有12种翻译啊。情疑是鸠摩罗什翻译的啊，摇情时候经里面有一心不乱啊，有这一句是今此大本呢，不云一心不乱，而专主一向专念啊，这就是这一句有差别。那么小本唐译的，玄奘大师翻译的，他翻的是不是一心不乱，一心细念啊，一心细念。这个是梵文经典里头的原文，原文的意思。玄奘大师是直译，鸠摩罗什大师是译译啊，他原理文字把经中的意思翻译出来。所以罗什的本子我们读起来就像中国人写的文章一样啊，很适合中国人的口味。弥陀经流通就非常广泛，而玄奘大师所翻译的呢，始终保存在大藏经里面啊，没有人读他的本子，那个念得像外国人外国文章一样啊，我们读起来很不顺溜。那一心不乱呢，实在讲不容易做到啊啊，所以许多人看到经本上这一心不乱就摇头，做不到啊。要一心细念的啊，那大概还没有问题啊，一心细念就是我们心里都常常牵挂着，这个容易做到。这一向专念的更容易做到了。啊，一个方向，西方极乐世界，专念阿弥陀佛。啊，那这个就是更容易了。那么罗什翻的一心不乱，是不是把这个
这个境界提高了。啊，有没有这个果实？其实没有。如果你真正念到功夫成片，啊，就是一向专念。一向专念里头也有三倍九品。如果是上辈，啊，就是上三品，临终弥陀戒引的时候，一定先放光助照。这一放光啊，就把你的功夫提升了，同等的向上提升。啊。功夫成片呢，就提升到一心不乱。一心不乱里头还是有三倍九品，啊，四一心，啊，有三倍九品。你看，在我们这个世界，释迦牟尼佛的方便有余土是什么地方呢？是十法界的四圣法界，啊，它还有三个等级。啊，声闻、缘觉、菩萨、佛，啊，四个等级，啊，那都叫做方便有余土，都是四依心不乱，啊，所以它里头差别还是很大，啊，那个阿罗汉跟菩萨跟佛比，真是差一大截，啊，理业心不乱呢，是平等。啊，生十报庄严土啊，那这个功夫就更难了啊。所以这个《无量寿经》跟《弥陀经》一比呢，啊，这个经所宗的，就是修行指导的原则就更清楚啊，更明确了。更其众生更其，啊，让一切众生看到这个经文呢，没有怀疑，啊，觉得自己还能接受，还能够学习，这是弥贤慈尊是阿弥陀佛，啊，弥陀对一切众生的无极的恩德了。弥陀要解云：若智持名号，未断见思，随起或散或定，生同居土，分三杯酒品。啊，同居土里面的三杯酒品。啊，他这个智持名号，见思烦恼没有断，功夫里头有散有定，啊，这是讲你的心，你是散乱心持名，有没有可能往生呢？有可能，不一定。啊，关键在最后一念，临终最后的一念是阿弥陀佛决定的事。啊，这第十八愿，一念十念的都能够往生。啊，因为这一句阿弥陀佛呢，就把你的妄念扶住了。啊，你这个妄念变成阿弥陀佛了。关键是在最后一念。啊，平常没有关系，最后那个关系太大了。啊，得定啊，那就真的功夫成片了。平常念佛这个功夫，确确实实可以把烦恼习气扶住。啊，那这个在见思烦恼没断呢，他在凡圣同居土里面
品位就高了。啊，这里讲得很清楚啊，三杯九品啊，啊，上中下三杯，每一杯里头都有上中下三品啊。啊，那么到十报庄严图净土经论里头没有讲，华严经上讲的清楚啊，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啊，他有四十一个阶级啊，这个我们在华严会上了解得很清楚啊，在这个阶层不能说有也不能说无啊。那么在西方极乐世界，十报庄严土也是三杯九品啊，同样一个道理，也不能说它有，也不能说它无啊。极乐世界无比殊胜呢，实在讲就是凡圣同居土，因为它是同居净土。十方世界诸佛如来的这个十法界里面，六道都是秽土，不是净土啊。四圣法界是净土啊，这就讲心有净慧啊，秽土里面有善恶啊，净土里面善恶都没有啊，有善恶就不清净，这善恶没有，六道里头有善恶，所以它有三善道，有三恶道。啊，那么这些境界里面的事实真相，我们要搞清楚。啊，我们想到哪里去？这是个意念，意念决定事实。你真想去，他境界就现前。啊，为什么？一切法从心向生，这是真的，没有例外的。设法界一真庄严都是从心向生，为识所变。识就是心意识，这个东西能变，境界是所变啊。现在这个大乘法里面讲的这些原理原则啊，近代这些科学家逐渐逐渐摸索到啊，林会长送我一本，这是解读预言的密码。啊，我翻了一翻，发现不少近代的小科学家、预言家了，跟大乘佛法讲一个道理。啊，就是意念呢，主宰了一切。那么这个地球走向末日了，能不能救？答案是肯定的。只要我们把意念转过来，每个人都想着和平，和平就来了。啊，每个人想到安定，安定就现前了。他里面说得好，他说小，讲到自己的身体。啊，你是个健康的念头，你的身体就健康，就不会生病。啊，我们最近有一个很明显的例子。啊，中国东北啊，刘素云居士。
他在十年前得了个重病，红斑狼疮，这个病大家都知道，比癌症还严重。得这个病，几乎没有存活的可能。中西医都没办法治。用医药来帮助他，顶多延长3个月。这么严重。他就是一个意念，强烈的意念。阿弥陀佛。我这一次到澳洲来之前，在香港讲经，他到香港来看我，告诉我这几年学习的经过，我看到了他的底子好。佛经里面说的善根深厚，这是过去生中修行累积的，虽然这一生他没有接触佛法，佛法里面修学的这功夫他完全现前。第一个诚实，一生不欺骗人，没有任何事情隐瞒别人。换句话说，他没有隐私，他没有私。表里一如，不知道名，不知道利。所以对于金钱没有概念。一直到现在都是的。所以他说他人家笑话他，朋友笑话他，他不吃素，他素到一二可以，三以后就模糊了。他还在政府做官，黑龙江省的处长、处级干部，每个月发的工资他不晓得多少，而且拿到钱的之后，看到有可怜的人，他随手就布施。都能帮助别人。问他一个月这个拿工资多少不知道。他心里头没有这些东西。学佛之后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一生不忘语。真的名闻利养全都放下了，没有学佛之前他能放下，所以他的心清净。得这个病，就不能上班了。在家里面休养。他告诉我，每一天听无量寿经，听10个小时。除听经之外，就念阿弥陀佛。他深信不疑，阿弥陀佛一定会把他的病治好。意念治好的，他没有去想病。医生告诉他，你的病很严重，随时有死亡的可能。他告诉医生，没关系，如果我死了，我很欢喜，我到极乐世界了，那你是我的老家。医生都感到很压抑，一点也不害怕，没有一点恐惧感。回老家非常欢喜。他听经怎么听法呢？可能是听我以前在新加坡讲的那一套光碟。我那一次讲这个无量寿经呢，一共讲一个月讲圆满，一天60个小时。那是一个光碟是1小时，他每一天就听一篇。
这一片呢，听十遍，这叫一门深入，常识熏修，啊，所以一个月听完，那就是听完就是听了十遍十部，从头到尾听十部，他是一天听一遍，所以他现在讲东西讲得那么流利呀、啊，使我想到。古人说得好，啊，这是《学记》里面讲的：“七年小成，九年大成。”啊，这是讲学习圣贤人的东西。你就像这样学法，学七年，小成什么？小有成就，你可以担任助教啊！啊，九年呢？你就可以担任教授啊！一门深入，没有杂念了，他欺辱了啊，肯定有误触啊！啊，所以他在深圳两天，一天讲八个小时，16个小时没有讲稿啊。学经教难不难？不难。智慧德相是你自信里都本有的，只要把障碍除掉，它就现前。啊，障碍是什么呢？烦恼嘛。啊，佛常讲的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明烦恼。啊，华严经讲的妄想、分别、执着。只要把这些东西去掉，它就成了。啊，刘素云告诉我，我相信他讲真话，他不妄语。啊，他现在活在这个世间。帮助阿弥陀佛戒引众生，啊，就这么一桩事情，身行言教啊，啊，如果这个世间没有这个有缘人了，啊，阿弥陀佛随时就戒引我走了，真的，一点不假了。啊，修净土要以佛心、阿弥陀佛的心跟自己的心要相应的。啊，心是佛心的，愿是佛愿的。48愿，阿弥陀佛发48愿，我也发48愿，我跟阿弥陀佛同愿，同心同愿。同德同行啊！阿弥陀佛慈悲到极处啊！心目当中看一切众生都是佛啊，像《华严经》上所说的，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啊！他现在迷了，无论做什么错事。做了无逆十恶，佛言当中他还是一尊佛。啊，会不会有责备的念头？没有。有责备的念头，我们自己已经堕落了，是凡夫。凡夫他有烦恼，他有妄想分别执着，他才会责备人。啊，佛菩萨这个断干净。啊，所以佛菩萨不会责备造无逆十恶的人，造作无逆十恶这个十恶的人，临命终时，
啊，他念这几句阿弥陀佛求生净土，他还是往生。问题就怕他不相信，他不肯念，那这就没办法，那就没有缘了。啊，我们本来跟阿弥陀佛一样啊，啊，所以要学，这就是修行嘛。不懂事的时候，迷惑颠倒的时候，啊，我们会责备自己，我们也会责备别人，啊，尤其是回谤我们的人，侮辱我们的人，啊，这羞辱我们的人，啊，陷害我们的人。我们有没有怨恨呢？啊，肯定有嘛！不但有怨恨，还得想办法去报复。啊，那就制造的冤冤相报啊，没完没了了。啊，觉悟之后啊，这些境界现前，心地还是清净，丝毫不染浊啊，若无其事啊。这就真的是功夫啊！在世间人家修养啊，若无其事啊。为什么他能够这样若无其事呢？因为他了解事实真相。事实真相是什么呢？是般若经上所讲的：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你要是记在心上，你错了。你跟他的迷惑是一样的，所以你才会记在心上。你根本不走心的时候，那完全不一样。他用心意识，你用戒定慧呀，那怎么会一样啊？啊，他用的是妄心啊，你用的是真心啊。啊，真心是清净平等觉。啊，所以你才晓得佛菩萨，那叫真善呐，至善呐。不但六道里面找不到啊。四圣法界也找不到啊！啊，到哪里去找？到一真法界，到十报庄严土，啊，他们是住十报土的。视线在人间，跟我们住在一起，和光同尘。实际上，他还是住十报庄严土。啊，我们凡夫住六道轮回，他住十报庄严土。啊，绝对不是说哦，他从十报土退到这里，没有这回事情。啊，无量无边法界是重叠的，一界是多，多界是一。啊，同时同处，重叠又不妨碍，这是华严。十玄门的境界啊，《无量寿经》古大德又称它为叫中本华严，为什么呢？《无量寿经》也具备了十玄门啊，下面我们会学到。啊，所以这个随其或善或定呢，这是念佛功夫。啊，我们必须要知道，我们从散乱要念到清净心现前，这个重要。
啊，清净心现前呢，那一定要经得起考验。啊，顺境，你是不是还有欢喜心？有没有贪念的心？有这个心不行的。你在善呢，你不在定呢。逆境现前，你有没有怨恨心？有怨恨心，你还是在善，你没得到定。啊，得定，你才有把握往生。不得定，没把握。这个关系太大了。啊，临终一念不是佛号啊，肯定又搞轮回去了。啊，这一下掉到轮回这个坑里头，不知道要经多少生多少劫的灾难，你才能回得了头。啊，把这个事实真相搞清楚了，这世间的事啊，你就会一切放下了，再没有一桩事情留恋。我们要帮助别人，要度众生，首先想想自己度自己都度不了，拉什么去度人？那是假的，不是真的。真正度众生就是度自己，自己度了就度了众生。为什么？人家看到你这个样子就跟你学了，信心升起来了。啊，刘素也没有动念，这个动这个念头度众生呢，他度了多少人呢？啊，他念佛这个心愿行，给大家带来了无比的信心。啊，所以只有真的自己自度了，自然是真的度了众生。自己没度，说是要度众生，全是假的。这个我们自己心里要有数啊。啊，花多少时间呢？我们看到刘素云不过是十年，十年时间不长，他真成就了。啊，我有理由相信他，他生死自在。想什么时候走，能走得了。此地这些有缘众生需要他帮忙，他多住几年也不妨碍。啊，不到这个境界不行呐。啊，自己摇摇摆摆的。没起名而度众生，自己生死一点把握都没有，这不是真的。说得不好听呢，要自欺欺人啊！所以不真干怎么行呢？啊，真念佛，记住这四句话：与阿弥陀佛同心。一样的心，一样的愿，一样的德，一样的行。啊，行就是十方世界。皆因上中下一切众生，这三根普被立顿全受啊。底下说，若持之，四业心不乱，
四义心不乱是得定。啊，也就是说，见思烦恼断了。啊，见思任运显露。任运是什么呢？自自然然断掉了，不是作意呀！哎呀，我也想把它断掉，想把它断掉，断不了。为什么呢？你那个想把它断掉的时候，那个念头就是一个妄念，就是属于见思烦恼，烦恼断不了烦恼。啊，只是一句佛号念到底，啊，一部经学习到底，自然断了。啊，念念是阿弥陀佛吗？念念是无量寿经吗？无量寿经是什么？无量寿经就是阿弥陀佛的心愿德行，就这个。你把无量寿经念熟了，把无量寿经都变成自己的了，你们就跟阿弥陀佛一样了，那还能不去吗？跟阿弥陀佛志同道合。孔夫子在《义系辞传》里面讲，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呢。啊，你既然跟阿弥陀佛同心同愿同德同行，你肯定入阿弥陀佛的俱乐部，不是？你跟他完全一样吗？这就决定的神啊！啊，无量寿经要念十年，入无量寿三昧呀。真正的念佛三昧啊，这是身方便有余途的条件。若知理业心不乱，何破无明一品？给诸位说，无明只有一品。无明哪还有良品的？乃至四十一品，那四十一品是无明习气，这个一定要知道。烦恼是没有投诉的，太多了，太复杂了，无明没有投诉。我说他太单纯了，就是当下的一念啊。我们记住弥勒菩萨所讲的这个事情，你就明白了啊。弥勒菩萨所说的一弹指三十二亿八千念，那个一念就是无明。这个无明没有因，这个无明也没开始，所以佛称它做无始无明。这个无始它没开始啊，它有没有终结？没有。你想想看，我们今天科学是用秒做单位，我们一秒钟能弹多少次？大概弹得快的年轻人啊，有力气弹得快的应该可以弹五次。一弹指三十二亿八千年，用我们中国的算法是320兆，320兆乘五，多少？1600，是吧？
1600兆，就是1秒钟的1600兆分之1。1秒钟它是1600兆，那叫一念。这个一念你能得吗？那个一念就叫一品无明，所以无明就是一品，没有二品。这一念不可得了，这一念如果断掉了，哎呀，给诸位说，不但十法界没有了，十报处也没有了。十八图为什么还在呢？就是他习气在，无明的习气变成十八庄严图，无明习气断了，十八图没有了，剩下来只有一个长极光净土，那是真的，那是自信，那是永恒不灭，那就是大乘教里面讲的大般涅槃，那个境界。十报图里面的东西真的全是无量寿，人是无量寿，花草树木无量寿，山河大地无量寿，它永远不改。它为什么不改呢？因为它没有分别，没有执着。分别执着能变，它那里没有能变，所以它就不变了。所以一般人把那个地方就误会，哦，那是不生不灭大般涅槃的，不是的，那是很接近，它不是真的，真的无始无明断尽，完全其如常寂光，这就对了，生十宝庄严净土。一分真常寂光土，刚才我说过，无始无明的习气完全断了，这个41品是无始无明习气，习气断掉的之后，十宝图就没有了。完全回归到常寂光，底下说，盖为善心持名，即得往生同居净土啊！若能念到一心不乱呢，乃往生上三途之所需，此时为圣贤之行径，而非芸芸凡夫之可能。凡夫业障太重啊，迷失自信的时间太长。习气烦恼，还得加上罪孽，回头很不容易啊！底下这句话是真话。若彼一心不乱，实能往生者，试问苦海众生能有几许得度？这话真的，这是一定要一心不乱才能往生。那我们这六道众生有几个人能得度？有几个人能够念到一心不乱？也就是不设高吧，就是见思烦恼能放下了，做不到啊！这真的，真难呐！那么佛教给我们。努力用这一句佛号，
用这部经典，啊，这部经典什么？经典念熟之后啊，就是忆佛，啊，常常想着佛的心、佛的愿、佛的德、佛的行，这忆佛。名号呢是念佛，啊，大势至菩萨教给我们，忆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啊，如果经典不熟啊，阿弥陀佛境界你想不起来啊，啊，那就完全靠念佛的功夫了。念佛一断的时候，妄想就现前。所以我们在这些地方呢，要认真去反省，认真去检点。我们这一天到晚24个小时。有多少时间呢？我们是在念佛，有多少时间是在打妄想？一半一半，往生都没把握。如果你能真正做到24小时，能做到20个小时是念佛，4个小时啊，中断了。啊，睡眠是昏沉，做梦是掉局，还是烦恼习气现前？啊，功夫好的、成熟的，睡觉做梦也念佛，那境界就很好了，这才能把烦恼扶住啊，还得要时间长久。啊，这样的功夫能够做个3年5载，真扶住了，那真有能力往生了。啊，如果跟这个世间众生没有缘，没有缘是什么？你叫他不听，他不听你的，这就是没有缘。啊，没有缘呢，自己就可以早一点往生。啊，虽有寿命啊，不要了。这个例子很多，啊，《往生传》里面我们看到很多很多人，啊，念了3年，烦恼扶住了，啊，寿命不要了，这就走了，这是好事情啊！啊，到极乐世界还是继续修行。这没成就吗？我们一心没得到吗？那么四一心、离一心都到极乐世界去完成。啊，那想发大愿，我像佛一样普度众生。啊，法门无量誓愿学到极乐世界要不要学呢？给诸位说不要学了。为什么不要学呢？到极乐世界。一意见性全通啊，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所讲的一切经你全通了，神似啊，啊，到西方极乐世界得大自在啊，每一天这日常生活干什么？每一天所做的工作就是参学，到十方诸佛刹土去供佛，去供养佛，供养佛是修福啊，听佛讲经说法。是开智慧啊，佛以一音而说法，众生随类过得解。这个事实是我们无法想象的啊！听佛讲经，佛讲什么经啊？你想什么听什么经？哎，你听到佛就是讲这个经。
我们两个人或者三个人一同去拜佛，我想听华严，我听的真的是华严经。你想听法华，你听的真的是法华经。他想听无量寿，佛就给他讲无量寿。不在佛那边，我们自己想听什么，你就听到什么。这个不可思议。真的明心见性，这明心见性才能切入这个境界。闻法是修慧，根本智得到了，后得智的圆满，要参与。所以每一天干的是佛慧双修啊！在西方极乐世界，不要很长的时间，你的福慧就达到圆满了。圆满之后，真的像阿弥陀佛一样。设法界，一切诸佛刹土里面的众生，起心动念你全知道。为什么呢？华严观上讲得很清楚。动这个念头，这个念头现在科学家都不知道。因为它太微细了，时间太短了。时间，你想想看，1600兆分之1秒，这么短的时间，一念呢？我们动这个念头自己不知道。化身菩萨们他们知道。也就是说，生十报庄严土的这些人他们都知道。这个信息他们收到了。收到他就有应了。与一切众生起感应道交的作用。在这个境界里头彻底明了了。遍法界虚空界，就整个宇宙跟自己是一体。没有分别，真的是一体，同体大悲，无缘大慈，油然而生，自自然然就生起来了。他跟我什么关系？一体，这关系多么亲密。摩诃说，这次持名方便法门，亦将是难行道矣。这是借前面一句话，说是我们这个持名念佛一定要念到一心不乱才能往生，那这是也是难行道，那也不是一心道。所以他这个是很有道理的。一念相应一念佛，念念相应念念佛，就看这一念能不能相应。念念本来是相应，哪有不相应的道理？为什么会不相应呢？我们这个里面掺杂着怀疑，
掺杂着妄想，啊，分别执着不相应，啊，真正能把分别执着放下，就相应，能够把妄想断掉，也就是不起心不动念。这是我们做不到的，那就圆满的相应。跟长吉光相应了，啊，长吉光里面诸佛如来。那在我们这经上所讲的是，那是妙觉位也，啊，那个境界是语言说不出来的，我们的思想达不到的，叫言语道断，心行出灭，啊，是那么个境界。这是妄想断了。我们不但这个阶层达不到，就是最低阶层阿罗汉我们也做不到。不但阿罗汉做不到，事业心最低的是实性位的初性位，小乘教的须陀洹呢，是事业心最低的。你只要证得这个果位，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不再凡圣同居土了。啊，再方便有余土。啊，他有能力断身见、边见、见取见、戒取见、邪见。他能把三界88品见惑断掉，证小乘须陀洹，啊，实性菩萨的初性菩萨，有几个人能做到？我在这些年当中，常常劝导大家，啊，也在勉励自己，真正放下自私自利，放下名闻利养，放下五欲六尘的享受，放下贪嗔痴慢，我说得很清楚，说得很明白，啊，这是不是能入门呢？小乘入门是须陀洹呢？大乘入门是初性位菩萨了，我老实告诉大家，没入门，只在门口。啊，我这16个字，你真正做到啊，你到门口了，没入门。那入门呢？那要佛经上讲的条件。这16个字比较容易啊。这16个字做到什么？服烦恼啊，真的能往生极乐世界，生凡圣同居土。啊，这16个字做不到，就是你念佛往生的障碍。障碍不在外面。啊，外面没有任何力量能障碍。
在佛法里面，修集功德不容易，修福容易。啊，功德怎么不容易？我相信大家都听过这么一句话，叫“火烧功德林”。啊，什么是火？发脾气，脾气一发，功德全烧掉了，就没有了。那么你想想看，你上一次发脾气是什么时候？如果是昨天发的脾气，你的功德只有发脾气之后到现在这个时间，那今天再发一下又完了。修一生的功德，临终发一顿脾气全完了。啊，功德是什么？功德是定慧。脾气一发，定没有了吗？定没有了，慧就跟着没有了。啊，谁能够把你的功德破坏呢？是自己。你的冤亲债主没有办法破坏你的功德，他会煽风，他让你发脾气，你很听话，那你叫我发我就发，哎，叫你烧你就烧，他烧不了你，他叫你烧啊，你很听话就把你的功德烧掉了，他的目的就达到了。对，那你要不肯烧，他一点办法都没有啊！啊，所以你不听佛的话，你听魔的话，啊，你听冤亲债主、听妖魔鬼怪的话，啊，那你就晓得，功德在顺逆境界上都不动心。顺境里面一起贪心，功德没有了。啊，逆境里面生一点嗔恚，功德就没有了。啊，我们再看底下，黄老引大经好赞言。大经是无量寿经，后赞下莲居老居士写的，啊，经本后面有附的，啊，附一此经发菩提心，一向专念呐，方得一心不乱故，不能专念的倔难一心。这话说得好，这真的啊。那由此可知，发菩提心一向专念的是一心不乱修行的重要方法。你这个方法去修，心里不要想着一心不乱，想一心不乱是个妄念，把一心不乱破坏掉了，啊，根本就不想。啊，水到渠成呢，自然就入境界了。那为什么呢？你妄想分别执着放下了吗？啊，老是想啊，什么时候得一心不乱？你永远不会得一心。啊，为什么呢？你这个障碍没去掉。你才真正能成就啊。啊，你只要常常记住发菩提心。啊，菩提心能发吗？口里面发。假的不是菩提心，念头里面去发也不是真的。为什么？菩提心是真心，你用妄心去发菩提心，怎么发得出来？
菩提心是真诚心，体是真诚心。啊，真诚心里面一个妄念都没有，换一句话说，妄想分别执着通通没有，那个心是真诚心。你说都不用了。啊，菩提心是自己的真心。那我们从什么地方去把菩提心找回来呢？从其用上去找。啊，其用上对自己自受用是清净平等觉的身心。啊，所以学佛学什么？学清净心呐、啊。就从这一点开始，我先修清净心，清净到极处，平等心现前。平等到一定的程度，就大彻大悟。那个觉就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那就到离业心了。啊，对待别人。对待一切众生，这一切众生里面包括着动物、植物、山河大地啊，自然现象，这都叫众生。要用大慈大悲呀！啊，真实平等的爱心。从这上真修到一定的时候，真诚心现前，那就见性。啊，真诚心就是自信。啊，如果我们在生活当中、工作当中、处事待人接物，啊，我们修的是这个心。啊，我们用清净平等觉，啊，对自己，啊，对一切众生，无缘大慈，同体大悲，这叫发菩提心呐！啊，扶住我们的烦恼习气。那就要用一向专念，我真放下了啊！我一个方向，西方；一个目标，极乐世界；一个愿望，清净阿弥陀佛。我活在这个世间，这一生就干这桩事情。这一桩事情你只干到了，你就圆满了。啊，家亲眷属当中不相信的没关系。啊，一切随顺。啊，你真做成功了，你就会把你全家人得到。早年，这也是抗战之后的事情。香港河东觉寺的老太太，念佛啊，他的儿子、媳妇、全家人，基督教徒。啊，不过那个时候的人还不错，虽然信仰宗教不相同，对父母还是孝顺，还不排斥，所以家里面一样供个佛堂。啊，老母亲念佛，啊，彼此尊重，
啊，他母亲从来没有劝他的儿孙学佛，没有。像基督教讲，好，很好，礼拜天你们都去。老太太往生那一天，开往生大会，他预知时至，坐着走的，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那一天跟他的儿子媳妇家人说：“我今天到极乐世界了，啊，你也得送我一程，啊，算是我们这个母子一生。”啊，家人也都很乐意。看到这个情形之后啊，全家信佛了。啊，以后把他这个房子捐献出来了，现在东宁觉院。那一栋别墅就是他原来的住宅。啊，老太太高明又智慧，最后现身说法，你看你相不相信？啊，是真的是假的，就明白了。啊，跟他讲没用处，他不相信的。啊，做给你看。啊，真走得那么自在。啊，走的时候瑞相稀有。念佛人走的时候，有人看到西方三圣来接引，闻到异香，啊，看到瑞香。真干呐、啊，真发心呐、啊，真的去度人呐、啊！啊，好像老太太这个往生，那个时候没有电视，啊，报章杂志都刊登，度了多少人？我们再看这一段，念老的总结啊，方便利用啊。综上两说，故知本经以发菩提心，一向专念为宗啊。这个宗就是宗旨啊，就是这一部经。修学最高指导原则就八个字，发菩提心，一向专念，利用难思之果得了。这个果得是佛力加持啊，凡圣其收，立顿居毕啊，这个字在此地应当念披啊，披在身上啊，无论是立根是顿根，都得到佛力加持啊，这披是加持的意思啊，所以闽南话念这个加披是对的啊，他念的是古音。下旨，收我无逆，这一句比什么都重要啊！我们对于造作收我无逆的人，还有怨恨吗？还有责备吗？错了，不可以啊！要怎么想呢？一时糊涂，要原谅他。我们自己也有做错事情的时候啊，
我们希望别人原谅我们，那别人做错事情，我们怎么不能原谅别人？啊，魔鬼出生，这是已经堕到恶道了。啊，是这些人，但能发心专念，悉得度脱。你看看这个法门，真正不可思议。这是诸佛如来普度众生的第一法门。清朝乾隆时代，啊，有一位灌顶法师，啊，他的法名，他的号叫慈云。慈云灌顶法师，啊，这是佛门的大德，通宗通教，显密圆融，著作等身呐，啊，他的著作大部分呢收在日本的万字序藏。好像万字序藏收他的东西有20多种，他的著作总共好像有50多种的样子。啊，我读过几种，其中《观无量寿经》的注解。啊，这净土的，叫观经之旨，由单心本流通。啊，这里面说了一句话，他说：“众生造作极重的罪业，在佛法里面，所有经教啊、忏仪都没有办法。”救他啊，也就是都不灵了。最后还有一个方法，南无阿弥陀佛能救他。这就是说明这一句佛号比所有一切经的力量多大，比所有一切忏悔法的力量多大。啊，这一句佛号能救这个人。啊，这是把念佛功德了，讲到了极处了。啊，所以名号功德不可思议，理太深了。境界是深广无际，没边际啊。啊，佛的赞叹，唯佛与佛方能究竟，等觉菩萨都没有办法透彻的了解，何况一般人。啊，遇到了能信。能解能行，这个人的善根福德不可思议啊！那么我们遇到怎么样？不相信啊，不理解啊！啊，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你们在图文巴已经10年了，10年你们没有成就过。啊，比不上那个刘素云居士，人家学佛也10年了。啊，他真心，真发愿，
啊，真行啊！啊，10年应当有成就啊！啊，这10年我们要问问大家，你们对生死有没有把握？你们的烦恼习气改了多少？清净心有没有得到？平等心没得到，不说不提。清净心有没有得到？啊，如果说在此地，10年得清净心，20年得平等心，就是菩萨；30年大彻大悟，就成佛。这在佛门的，这是渐修啊，这不是顿超啊！啊，用什么方法呢？一部经，一门深入，一句名号就能达到。啊，不必到彻悟啊，只要到平等心现前，佛法就通了。啊，无论你看什么样经论，从来没有看过的，一看就懂。平等心现前就有这个能力。啊，大彻大悟，那就全通了。事出世间法全通。所以要真干啊，刘素云居士他自己报告里讲得很好啊，他说他什么都不行，他一生能有一点小成就，就6个字。啊，他教人，你们想学我就学这6个字。第一个老实，第二个听话。第三个真干啊，这是他学佛10年的秘诀啊。那我们想想，我们这6个字都没做到。第一个，我们不老实啊，我们总以为自己想法是正确的。啊，自己所做的是对的。第二个，我们不听话。啊，经教里面教导我们，没做到啊。啊，早年我们在美国。有缘遇到黄念老啊，黄念老附托我一桩事情，把净宗学会也建立起来。净宗学会是他老师夏莲居老居士提出来的。只是提出来，没成立，没有正式成立。啊，其实净宗学会就是古时候的莲社，内容完全相同，就是换个名称啊。净宗学会是现代的名称，莲社是古老的名称。啊，换成现代的名称，啊，大家就不会说它是迷信了。啊，我听了很有道理，我们确实有同感。在这个时代，必须得现代化。啊，所以学习我们用学院，啊，修行我们用学会。
那我们第一个会是在加拿大温哥华成立的，加拿大净宗学会，好像现在还有，我很多年没去了，早年在那个时候，我每年在那边住一个月。现在也有，大概有，应该至少有13年，没过去了。第二个会呢，在美国成立的，加州，美国净宗学会，在旧金山这个地区，以后洛杉矶也成立一个，洛杉矶的净宗学会。我在那里住了几年，当时美国跟加拿大的大概有30个学会的样子，现在可能还有一半呢还存在。那么以后回到东南亚，这一边成立的多了，单单好像是对一个马来西亚的正式注册的。有50多个会，有会没有注册的大概也有50-60个，马来西亚是最多的，有100多个净宗学会，这个学会，我们都是修净土的，都是依照印光老法师教诫来学习的。无量寿经呢，全都是以夏老居士的汇集本。每一个会都是独立的。他们的行政独立，人事独立，财务独立。我们没有管辖。也没有密切的联系都没有，我们只有学习经教共同的，念佛是共同的，有活动的时候我们都会发通知，这些净宗学会可以互相支援。果然能够依教奉行，所以这个净宗学会出来之后，我们提出了一个5条修学纲领，这个大家都知道的，在净宗学会缘起里面提出来，5个科目，第一个科目是净业三福，这是净宗最高指导原则，《观无量寿经》上讲的3条是依据。第二呢，六合敬。第三个是戒定慧三学。第四个是六波罗蜜。菩萨六度。第五个是普贤菩萨10大愿望，这是我们修学指导纲领啊。这么多年来，看不到显著的进步，所以我们重新来检讨。为什么净业三福做不到，六合敬做不到？在家学佛同学十善业没做到，出家同学沙弥律仪没做到，这不合格。
我们认真反省检讨，发现了，应该是我们没有从扎根教育下手，也就是没根呐，这是真的，不是假的。根实在讲呢，就是敬业三福第一条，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持善业，这四句没做到啊。那就全盘失败了。所以我们就想到如何来补救。怎样把孝亲尊师做到呢？我们就想到儒家的《弟子规》落实《弟子规》，就是敬业三福的第一句做到了。孝养父母，奉事师长。第二句慈心不杀，我们就想到《太上感应篇》。因果教育，如果有这个基础，这两样东西我们落实了，施善业道就没问题。施善业道能够落实，沙弥律仪就没问题了，很容易做到。这是大乘教里的扎根教育，不从这个根本修啊。我们用再多的时间，再多的精力，恐怕都得不到效果。还是佛说的话有道理，因戒得定，因定开慧呀。我们把戒收获掉了，定慧得不到。那这些年所学的什么？是佛学常识。是知识的佛教，不是智慧。没有智慧呀，我们的心是散乱的，心没有得定。我们的心是染污的，心不清净。所以十年光阴啊，过去了，应该要反省了。现在努力还来得及，还是有救。希望大家了要认真。记住这个地方这句话，对我们是很大的勉励。受我无力，卧轨出生，但能放心发心专念，习得度脱。这对我们很大的鼓励呀！要真正发心了。菩提心我讲的比较清楚，大家容易懂。经论里面，经是观无量寿佛经，论是大乘起信论，所说的不好懂。经里面讲的菩提心，第一个是至诚心，这菩提心的体；第二个身心，自受用；第三个发愿回向心，这他受用。起心论里面讲的三心，第一个是至执心，执心就是至诚心。这是体，第二个也讲身心，这两个相同的，第三个讲大悲心，就是回向发愿心。经论合起来看比较容易懂，这里面最难懂的身心，
所以我就采取了我们这个经题的后半部，清净平等觉，这是身心。我们用什么心对待自己？用清净心、平等心，觉，我上面加了一个字，正觉。自受用啊，我们的心一年比一年清净，一年比一年平等，这个就是得力了。你修行功夫得力了啊，真能做到啊，觉而不迷啊，真觉悟了啊，对待别人。我们用慈悲大慈大悲，没有任何条件，无缘大慈，缘就是条件，无条件对待无利失物也是大慈大悲，对待恶鬼畜生还是大慈大悲，没有条件，自己谦卑，对一切众生恭敬我们看到蚊虫蚂蚁都合掌称菩萨，何况对一切人对一切造作恶业的人，我们也称他是菩萨对他恭敬帮助他回头肯定人性本善肯定佛在大经上所讲的一切众生本来是佛，一时糊涂纵然堕到阿鼻地狱还是一时糊涂，不要紧，他会出来的他的罪报报完了他就出来了就像犯罪被判入监狱了刑满的时候他就出来了，堕三途啊就跟判刑一样造作罪业判刑了慢慢等他出来在佛法里时间空间是假的，不是真的堕阿鼻地狱无量劫，真的阿鼻地狱里面众生没有时间观念无量劫是什么？他迷而不觉，不知道忏悔，不晓得回头，那个罪很痛苦，他继续接受。什么时候他觉悟了？觉悟说真正忏悔了，真的回头了，他就离开地狱，他就出来了这些都是事实再重的罪业一忏悔他就是菩萨了真的是回头是岸广披一切寒林，普惠震慑之力。这是阿弥陀佛的行。我们要认真学习。灵是什么呢？灵是精神。我们晓得，现在科学家慢慢的也发现了，只要是物质科学家讲的基本粒子，我们肉眼看不见的
它是物质。是物质，它就有精神，它有受想行识。我们在六道里看到的，六道里面所有的物质现象，通通有受想行识。心跟无永远在一起，决定分不开。你硬把它分成两边，错了。所以江本博士做的水试验，我听到之后很欢喜。他把佛经上所讲的心无是一体，他证明出来了。用科学的方法证明出来了。那么最近美国有个科学家，他做了个实验，这光碟我刚刚看到，我才看了两遍，证明了谁有记忆，他会记得。我们在江本博士看到的时候，谁有受想，行，行是执着，这个发现了，识没发现，现在每个的国家发现识，识是记忆，这个记忆麻烦了，为什么呢？你对他不好，他记仇啊，他会报复你啊。这山河大地，现在我们破坏自然生态环境，他记得，那他一报复可麻烦了。火山爆发、地震、海啸，这都是他报复。所以，佛菩萨教我们对一切众生礼敬礼敬诸佛。要善待树木花草，清净比丘不踏僧草。这戒经里头有的。对他不能轻慢，山河大地也要尊重啊。所以佛经里头说，山有山神呐，树有树神。水有水神呢？真的不是假的。那神是什么呢？就是物质的另一方面，灵。就是心法。我们要学诸佛菩萨。广披一切寒凝，帮助他们破迷开悟，善待他们，供养他们，为他们说法，我们有这个诚意，邀请他们都来了。这也跟请客一样，法宴。会普会真实之理，真实当中的真实，给诸位说，就是无量寿经。无量寿经是绝对真实，无量寿经字字句句。展开来，十方三世一切诸佛修行正果，弘法利生，通通都包括在其中。
一发不漏啊！啊，这个里面有得度的真实妙法，持名念佛。大恩大德，这是阿弥陀佛的。我们学阿弥陀佛，就得学这四样东西啊！啊，大恩大德、大愿大力，我们能真正发心，就得到阿弥陀佛本愿的加持。啊，对待一切众生不施恩德啊，怎么不施呢？尊重他，这是第一个；敬爱他，关怀他，照顾他，帮助他，这是恩呐。啊，把大乘佛法介绍给他，教导他，这是大德了。啊，我们关心，啊，尊重、关心、关怀、照顾。阿弥陀佛四十八愿，愿愿都是关怀照顾一切众生，全心全力把这一桩事情做好。从哪里做起？从自己心上做起。从自己愿上做起，从自己日常生活、工作、处事待人这方方面面做起。这就是度生的大用啊！啊，自己认真修，认真修，然后你读这个经论，你体会就不一样了。你是阿弥陀佛的心，你才能体会到阿弥陀佛这个经的真实意。你不是阿弥陀佛的心，啊，那你体会是你自己的妄想，你体会不到真实意。真实意的受用无穷。法喜无量，啊，《论语》开头第一句：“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啊，学是向佛菩萨、向圣贤人学习，学了之后，最重要是习，习是落实。啊，落实在心地上，把我们的思维、心态改正过来了。啊，在以前，我们的思维、心态都是为自私自利，都是追逐名闻利养，错啊，佛菩萨把这些东西放下的干干净净，为什么？自信清净心里没这些东西。啊，自信清净心里的有的，我们要把它发掘出来，发扬光大。啊，舍善是。自信清净心里
本来具足的。啊，伦理道德本来具足的。啊，因果的理论与事实也是本来具足的。真正能落实，那是无比的快乐啊！这个快乐不是外头刺激啊，这个快乐是你从自信里面流露出来的，叫法喜充满，长生欢喜心啊！啊，你那些忧悲苦恼、妄想执着一扫而空。啊，什么是扫把呢？南无阿弥陀佛，这一句就是扫把，扫得干干净净。啊，恢复你的清净平等觉。啊，恢复你的慈悲心。啊，自然再不怨恨人了，再不讨厌人。啊，你看到造作罪业的人的时候，那非常可怜呐、啊，无知啊，没人教他了。啊，你会生怜悯心、同情心，你不会厌恶他。那有缘，他肯听，你会教他。啊，他不肯听，我们念佛回向给他。这都是尽了力了。念佛回向有用啊！啊，他将来是真的回头了，他就知道了。他不回头，现在还感觉不到；回头之后，他感觉到。哦，你是那么长的时间啊，都在关怀着他。啊，那你我们的关怀不也不需要他知道？啊，这是什么？这是信德啊！自信本来如是啊，微妙难思，这句话是对了诸佛菩萨对一切众生这种照顾真的是微妙难思，如是方称如来本怀，才是就近方便啊！你看这个概要里面所说的啊，还没有讲到经文，先把经中这些大意、重要的意思先给我们说出来，知道啊，我们进入这个经文之后啊，知道该怎样学习。你要不懂这些的时候，你不知道怎么学啊。啊，学了之后不晓得怎么修啊！啊，所以这概要非常好。啊，概要最丰富、最圆满的，是清凉大师在《华严经疏钞》上所说的。啊，这是真正修学。心得报告啊，其如这个境界实证诸法实相的真实报告，这个概要里头最重要的部分就在前面这四段啊，向下从无所辟根基
啊，也是四段了，因为第九段是解释经题，第十段是解释经文，啊，也是那是佛教的一些常识，啊，也不能不知道，啊，这些呢，不是重要部分，啊，也是研究经教必须要晓得的常识，进度就可以快一点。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